我是一个臭屁蛋，每五秒就会放一个臭屁，大家都不和我玩，离我远远的，我深感羞愧和孤独。我努力改变，尝试控制饮食，多喝水，少肉多菜，甚至呢吃特殊的益生菌。奥利给，干了兄弟们！但收效甚微，还是不停地放臭屁。我知道了，如果我换个新出的那个王子的新皮肤，哎，是不是就不会放臭屁了？ Moments later， 所以朗哥，这个、就是你编的故事啊？要拿咱俩的代币去抽最新祈愿盲盒，我不同意，你就围着我放臭屁。谁编故事了？啊，你看，根本忍不住，这能怨我吗？屏幕前的兄弟们，相信浪哥的都来给视频点个赞，让我看有多少人也放过臭屁。哎呦我的妈！是，不要再围着我放了。臭臭，你放过我吧。行，我同意了，你去抽吧。我走了，拜拜。我话还没说完呢，我。好你个臭浪哥，等你抽完，你给我等着。来吧，兄弟们，还记得这250多个笑脸币没？记得。哎，就昨天那集没花出去的呀。那今天用来抽这个王子公主皮肤，这不妥妥的吗？有道理。废话不多说，这种双轮盘的抽奖模式，想必大家都很熟悉了。没错。那这次呢，咱们还是选单抽啊，这种最合适了。等抽到最后，再开双卡池，直接可以八折拿下两个皮肤。呀，兄弟们，都给浪哥来个点赞，祝浪哥一发入魂，不住点赞的小伙伴们也能一发入魂。关闭公主奖池，直接抽王子皮。来，一发出。好好好，先飞后殴，我懂你刚毅。你有病吧？下一抽就六个小脸币了，换六个彩虹币也不错，至少不亏呀。你好。刚毅，你真行。谢谢。嘿，真当我夸你呢。第三抽王子皮肤来吧。还行，是个动作啊，也不亏。第四抽。来了，换六个彩虹币也不错，至少不亏啊。不是，你这延迟有点高吧。小王子，跟我回家吧。你什么身份呢？我就不信了，直接二连抽。我太难了。兄弟们，不出所料啊，浪哥我又要保底了。最后两抽，单抽双抽。行吧，含泪都花了30，直接买下公主贝尔啊。我能想象你真正的样子。哎，你别说啊，这个公主皮送个秀儿，她肯定能原谅我。开场的时候我用臭屁熏她了。找，咱们去给秀儿啊一个惊喜去。这什么情况？朗哥，别以为你卡了个臭屁 bug 编了个故事就可以忽悠我。我之前想告诉你的是，我也会卡臭屁 bug， 不光你会。让你围着我放，还让你自己抽不给我抽。停，秀儿，我错了，你的那个公主皮肤有，真的，我也给你买了，你看。这还差不多。我走了，拜拜。难受，哎呀，很痛苦，很烦。